他不仅能用木头打造出会跑的木质人力车，还能打造出会跑的木质机器人，甚至还可以打造出会飞的木质私人直升飞机。他就是被网友们称为当代鲁班的90后木匠毛凤祥，来自贵州遵义。他自6岁起便开始跟随着木匠爷爷学习做木工，经过多年日积月累的勤学苦练以及潜心钻研，让他练就了一手精湛的木工技艺。家里的各种生活用品几乎都是他用木头打造的，木质电风扇、木质收粮神器、木质婴儿床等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巧妙地把现代匠人思维与传统木工相结合，创作出了一件件有趣实用的木工作品。妙趣横生的螳螂手推车、有趣的蚂蚁玩具车、实用的自动行走2轮板车等等。他出行的交通工具更是一应俱全，木质自行车、木质摩托车、木质装甲车、木质坦克等等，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他做不到的。网友们看后纷纷为其竖起了大拇指。